少年游，武侠梦。我曾执迷于江湖恩怨事，将万丈豪情揽于怀，仗剑不平，浪迹天涯。秉一腔热血，冬练三九，夏练三伏，倾我半生风华。极致大浪洗尽铅华，狂风吹落黄沙。以无法为有法，以无限为有限。此后，山高水远，心之所向，这便是归途。我是王瑶，我为传统出招。